我准备睡了。啊，好，晚安。多佳，你什么意思啊？你干嘛戴耳塞呀？你是嫌我打呼很吵吗？啊，也不是的，我平时睡眠比较浅，在哪儿睡觉都要戴耳塞的。那小易，你看个书有必要戴耳塞吗？哦，不是，我注意力不太集中，应该不是你的问题。才开学第2天你们就这样，怎么第1天没戴呀？明明你们就是嫌我吵，我怎么遇到你们这种室友啊？不准戴！不好意思啊，我不戴睡不着，我先睡了。小易，你的咖啡。谢谢。不用谢。你不给我戴呀？这个是小易让我帮忙带的。我看你这是故意的，你因为我睡觉打呼，所以故意不给我戴。我真没有。你们俩是不是有小群啊？在背后偷偷蛐蛐我？你没事吧？我男朋友给我发消息呢，你太敏感了吧你？我在跟我闺蜜聊天呢。行，你们俩就狡辩吧，你们就是嫌我睡觉打呼声音大，故意排挤我。你们俩怎么是这种人啊？行吧，你有被害妄想症，我也没办法。做人呢，别太敏感。你也多佳，你别太过分了，你马上给我道歉。给你道歉，你做梦吧你！本来想体体面面的给你留点面子，现在倒好，你非要我承认你打呼大声是吧？对，你打呼超级大声，像开摩托车一样的，不知道谁还以为在寝室杀猪呢。你快点给我道歉！行，我不说你了，我怕把你说急了，你要跳墙。花儿姐。